我是你们肖总的女朋友，你可以叫我 Lisa。她就是你那个上过热搜的前未婚妻。我跟笑郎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，还想这些干什么？张弛安置在码头了，后天我船送他走。现在最要紧的，应该是找到张弛。肖总，有消息说张弛今天要从横滨码头坐船跑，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。小雨，下车！小雨，小雨。救命！张弛，我知道是你，我已经报警了。你最好把你带走的钱全部拿回来，你跑不掉的，张弛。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小雨，小雨，救命啊！有没有人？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有没有人啊？就算疾风它也会疼痛挣扎，就算回忆落下也是离家家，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遗失的时间，你反复的小雨试探，你坚持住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。小雨，控制不小雨，住小雨，深陷其中如何结束？星哥，对，我是子清哥哥。对不起，小雨，我没有第一时间跟你相认，你千万不要有事。只要你没事，我什么都答应，我什么都不要，我只要做你的，做你的子清哥哥。小雨，小雨。
小雨，你醒了？你头还疼吗？手臂还有没有事？胸口呼吸得上来吗？你有什么你就告诉我，你哪儿不舒服啊？子欣哥哥。子欣哥哥在。就算疾风，它也会疼痛挣扎；就算光影落下，也是梨雨夹夹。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遗失的时间，你反复的试探，习惯了谎言，真相越来越远，心跳加速，控制不住，深陷其中，如何结束？让人的伤，等你出现就不害怕。你的回答模糊变化，虽然你曾在我看不见的地方。就算记忆崩塌，也会疼痛挣扎；就算光影落下，也是梨雨夹夹。独自蜷缩在角落，孤独无助的折磨。就算思念长沙，也会迷迷茫茫；就算光影落下，也被苦苦牵挂。我重复着孤独，却假装不在乎，就让脆弱